因为我们经过的市区都是一个比较小的社区，那社区里面的道路很小，你想说捷运要通过这里的时候，那个连续壁要施作的时候就非常困难，因为离民宅太近，环状线的施工会比原有的四条线困难度要更高一点。台北捷运在全世界应该是顶尖的，顶尖的就是说我们的安全性、我们的管理、我们各项的服务都是全世界最好的，甚至于在台湾地区大家也认为说台北市的捷运是很方便的，就是说你到台北市的时候不用做任何除了捷运跟公车以外，你可以到达你想要去的地点，就是管理台北捷运。目前台北的捷运是辐射型的，那环状线如果围起来的时候，我们一般称它为首都环状线，那在日本我们称它为三手线嘛，就是说把这些辐射线圈一个圈把它圈起来的时候，那本来你转运的时候要离很多转运站才能够转运，那环状线把它圈起来的时候你就更容易了，更容易转换，而且这环状线经过的那个总共长度大概49.几公里，一般讲的是50公里，但是可以增加42个站，所以你以后在我们原有的路网里面你经过环状线的时候，第一个一票可以到底，第二个你的转换的距离会变短。我们知道这个台北是一个盆地嘛，所谓盆地就是四周大部分是高山，那最主要住人的地方，四条线已经把人口密集的地方都布设了捷运线。那环状线的话，要经过一定是河川，就是山林嘛，哈，所以它大概会通过河川或者在隧道的部分会比较多。同时，我们要知道说，以后我们这环状线所经过的地点人口也比较少一点。第二个，因为它路幅也比较少一点，所以施工上也很困难，规划上也很困难。另外就是因为我们现在的捷运的所使用的设施用地啊，都是要用市价来征收，所以市价的征收的这个程度也会比较高一点。像我们这次的这个蓝线的延长线里面呢，我们就发现很多我们原有的地质专项的资料，结果实质上我们前盾机进去的时候，那个硬度是增加很多，所以造成工程费啦，还有工期的延误。我再强调一次，因为我们经过的市区都是一个比较小的社区，那社区里面的道路很小，你想说捷运要通过这里的时候，那个连续壁要施作的时候就非常困难，因为离民宅太近，所以施工上也非常困难。总而言之，就是说环状线的施工会比原有的四条线困难度要更高一点。以后的台北市都市计划有两个重点，第一个叫 TOD， 就是说以交通为导向的都市计划；一个叫 EOD， 就是说以教育还有生态为导向的都市计划。所以这个都市以交通为导向的都市计划，就是说原来交通很繁荣的地方，我们要使它怎样使它不会拥塞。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在交通不繁忙的地方，像我们东线要经过的地方是属于像政大学校啦，比较郊区的地方，我们要如何利用因为交通的方便使得这些运量，就是说以后人家喜欢去那里玩，或者是在那里盖房子，在那里做生意，使得人民的流动会增加。所以我想一个是新地点的开发，这是以交通为导向，就是要如果我们利用交通的功能使这个地方发展起来啊。另外一个是很繁荣的地方，我们要使它不拥塞，把人带出去，这个也是我们要努力的目标。因为最近运量不足，所以新北市市议会认为说运量不足，所以当时侯市长是说，那我们早一点把它接回来，是不是经过新北市的运量的促进，可以提高运量了，哈？这是当时新北市的看法是这样。那因为目前我们慢慢的到目前为止啊，讲到现在已经又提高46%的这个运量，我想捷运是习惯性，有时候
市民不是一天就习惯去做这个捷运，但是你慢慢的使他习惯利用这种交通工具作为他上班或者上学或者工作，他慢慢会增加了。所以新北市就为了这个事情跟台北市有互相协调的动作，但是台北市的想法是这样，就是说环状线以后包括南环、北环，然后跟东环盖起来的话有49公里，应该有一家公司来营运了。为什么要一家公司来营运？我们知道这个我们环状线一起的部分是自动驾驶，那个其他的台北市的很多这个捷运系统，除了那个文湖线是自动驾驶以后，都是人工驾驶。这里面的盈利里面包括什么东西？包括说大脑只有一个，以后这个环状线如果盖起来的时候，我不可能说一个控制中心有两个单位来营运，那这样会产生很多问题。而且这个捷运营运的时候不是只有营运的，它还有包括警察的问题、系统的整合问题，还有捷运的相关的维护的问题。另外还有一个系统的问题，因为我们早期的文湖线因为系统不同，所以第一期的跟第二期的话就产生这个机电系统没有办法吻合的问题了，更花了更多的钱去把它整合。那台北市政府的意见是说，是我们这个东环线跟南环、北环整个系统都规划好的时候，我们决定一个人去经营，但是我们又考虑到说，当环状线全部完成的时候，台北市的部分是占了一半以上的空间呢，哈，跟那个路线的长度，啊，如果这样的话，是不是由台北市来经营会比较好？另外一个考虑观点就是说，其实台北捷运公司里面也有新北市的股份的，哈，就是我们新北市大概是占了8.7%左右，那中央大概占20%，其他就是台北市政府的。如果说现在台北捷运公司在营运环状线一起的话，其实也有新北市的成分，只是它的那个董事成分是少一点啊。当然，它现在也有这个新北市也有捷运公司啊。第三个部分我要谈的就是说转接的问题。这个台北市捷运公司的人是领台北捷运公司的钱嘛，所以你要接的时候，到目前为止就是说我们环状线第一期的部分外聘的部分有291个，那由捷运公司调人去补充的部分有325个左右了，所以组成一个的环状线第一期的营运。那如果新北市真的要接的话，就是这291个你要争取他同意说你要不要到新北市的捷运公司服务，这是第一个嘛。那第二个就是其他320几个的时候，你要另外去招考啊，因为两个不同的市政府，两个不同公司，我不可能说这个人员就马上拨，明天你就去新北市，不是说明天接就接了哈。新北市是接的话，这些人员第一个他的意愿嘛哈，第二他的待遇啊哈。如果在台北捷运公司的待遇会比现在新的公司要好，因为初期都亏本了，没有什么红利啊，没有其他的这些这个奖金之类的哈，所以这个我们正在密切协调了哈，这个部分应该由交通部来协调了哈，因为同一条线上只有一家捷运公司是可以营运的哈，不要分成两个公司，就是应该也一家公司来营运了，他才知道你的盈亏、运量改善啊，这个由一家公司来营运会比较好。如果用两家公司的话，就产生这些问题，人员的问题、系统的维修问题，还有一个很重要就是安全上的问题，社会安全的问题。有很多人，这个警察，你说这个台北市的这个捷运警察能不能一下子就拨给新北市？这个都是比较大的问题了哈啊，所以我们希望说，如果可以透过股权的转移了哈，然后使得新北市的股权可以更多到台北市来，那这样我们就是一家公司嘛哈，就不用说你的我的，反正现在也有你的股份存在，只是你的股份比较少而已。